世界，幸福国度，尽在生命电视台。接下来，请收看《蔬食达人志》新春特辑。蔬食达人志，蔬福好料理。阿弥陀佛，欢迎收看蔬食达人志新春特别节目，我是善心。大家好，我是料理小助手静思。静思在当小助手的这个当中呢，你有学习到什么吗？我有学习到什么是滚刀，以及正确的使用刀的手势，也认识到很多食材。很不错哦。听起来好像有吸收到跟学习到一些小技巧咯。那今天又有什么美味的料理可以让我来学习呢？不要急，我们首先还是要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达人到底是谁，请看。哇，太期待了！我们现在呢，就有请我们的今天的蔬食达人陈怡如师姐进场喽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非常欢迎我们的怡如师姐呢，为我们示范年菜。那怡如师姐，赶快跟我们的观众朋友菩萨大德来拜年。我在此再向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菩萨们，然后恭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吉祥如意。谢谢怡如师姐的祝福。那我知道呢，怡如师姐是蔬食达人哦，但是同样她也是农场达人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现在跟家人在那个埔里的南屏山经营稻田生态农场，我们所经营的部分是以有机栽培蔬菜的部分，希望提供给大家健康的蔬食。南屏山的有机蔬食，哇，那今天的食材是不是也是从南屏山的这个地方直送到这里来的呢？是的，而且今天是跟我的家人一起做采摘的部分，然后直达到现场的。哇，健康的食材就是做好料理的第一步呢。对的。那怡如师姐呢，今天为我们示范的这一道料理是什么呢？嘎巴茶汤十斤宝。嘎巴茶汤十斤宝，那我们现在就赶快来看看有什么食材哦，请看。那怡如师姐，我们第一个动作要怎么来料理呢？我们现在目前先已经准备好热水了。热水。那第一个动作的话，我们就是要准备嘎巴茶。嘎巴茶。先把茶先下入那个汤里头，就是茶水里头。哦，是要把它倒进去哦。对，不是事先泡啊。不是。哦。把茶叶当作像煮菜一样，让它熬出它的香气，然后紧接着再入其他的菜下去。会不会涩涩的呢？基本上嘎巴茶它是不会的。嘎巴茶好像我们在市面上比较少听到哎。它是比较特殊，它是属于加龙茶叶，那它本身来说营养值非常高，对我们人体来说，它有安定那个脑部的部分，还有让我们可以有舒压缓解自己的身体的部分。太好了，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茶叶。紧接着我们就是要切红喜菇的部分，那我们把后面那个地头先做切除。所以我们只要切它后面，再把它稍微剥开就可以了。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切的这个段有要切到哪里吗？基本上来说，像个人有的人他喜欢吃这样整朵的，你如果觉得说，这样太大的话，我们还可以对切。那师姐这个茶叶要捞起来吗？基本上来说它是不用的，我们的茶叶是直接可以吃的。茶叶可以吃。师姐这个就交给我咯。好，请小帮手帮我们处理这个切菇的动作。那继续下来呢？紧接着我们接下来就是要来切那个竹笋的部分。竹笋的部分，对，好，
那这个竹荪是需要先泡水吗？对，因为它这样子才它是干的，它泡完水之后的话，它会有膨胀，而且比较柔软，那比较好做切的动作。其实竹荪哈，我们在吃到竹荪的机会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通常我们小时候的记忆就是板的才吃得到，就是那一个汤品，然后你就会觉得说，哎，竹荪好像很高档的食材，是的，就是要去吃。喜宴啊才可以吃到竹荪，然后我觉得竹荪很好吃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的口感是有一点那种脆脆的，脆脆的，对，跟一般香菇的那种口感不一样，它是比较珍贵的，对，所以我都会把它画成等号，是很珍贵的食材。是，那这个小帮手很快速的把我们的红喜菇给切好了。那除了红喜菇之外，还能用其他菇类吗？嗯，其他菇类的话，我们可以选择袖珍菇、珊瑚菇。或者是羊菇，或者是杏鲍菇都可以。那是不是也可以想说自己想吃什么菇，多加一些也没有关系？对，就是食材任自己搭配。是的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来处理一下那个竹荪。竹荪是要整颗还是要切断？竹荪的话，我们就拿起来之后，基本上来说就是以切断的部分就可以了。哦，切断。对。其实如果你要吃大口一点，是不是整颗下去也没有关系啊？对，因为这样会比较有口感啊。啊，你如果说希望说量比较多一点，就是可以把它稍微做处理。嗯哼，所以也是依个人的口感下去切。嗯，哇，吸饱了水。对，大概是你大概就是可以切个大概四等份或是三等份都可以。嗯哼，对。你看每一个人切出来的都不一样哦，对，他的就比较大段，那怡如师姐切的就比较小段一点点。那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可能就整颗下去，整朵都下去了。对，因为这样一夹起来，哦，对，一整颗的竹荪，是的，就会觉得非常的开心。而且竹荪啊，就是竹子嘛，好像就长长的啊，步步高升的感觉，非常适合过新年的时候。对，是过年的食材必备，好，是的，把它列进去。那这个还要这样子的话要这样就不用，可以直接下去了。好，那这是直接都放进去吗？对，直接放进去。直接放吗？直接放进去就可以了。菇也是，菇类也是刚刚切的。嗯，要挑一下这个。这个就是我没有做好的地方。对，小帮手今天有学到了，这些小细节都要注意。既有整朵的，然后也有切断的，就看谁运气好。那我们接下来要下什么食材呢？接下来的部分我们就是要切那个板豆腐。好，那我们板豆腐要怎么切呢？我们就基本上我们就是走，你可以走对切的部分。你如果要吃大块一点的话，就是可以走对切，然后再切小片小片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就是形状看自己喜欢。对，我大概切成这样子嘛，细致一点，就像怡如切的这样子，一小口一小口。我来试试看。那其实呢，这个嘎巴茶叶呢，已经有香气飘进来了，还蛮香的，就很像我们在餐厅吃的那一种茶汤的味道。就有一点真的很高级的那种气味，因为它的感觉，它的润度是很甘醇的。对，而且它不会有涩味。所以一般我们会想说，哎，茶叶直接丢下去就好，其实不是的，要严选茶叶。对，选对食材呢，菜肴呢就已经成功了一大半了。是的，会有加分的效果。被我切碎了，没关系。谢谢师姐，岁岁岁岁平安。那我们的豆腐全部都要下吗？对，全部都下。哇，今天这一锅真的很丰盛，是满满的。因为它是饱嘛，十斤饱，所以就是要很丰富很多的食材。对，希望大家新年都吃得愉快，然后都满满的幸福。那过年人也比较多一点，对，大家回来团圆了。是的，那继续要来放的是玉米。玉米，对，玉米是不是要滚很久呢？不需要，不需要。因为它实际上这个日本北海道玉米，它是属于水果玉米，它可以生吃，它可以做沙拉，然后它直接穿烫，只要大概才有五分钟就可以了。生吃哦？对，我没有想过玉米要生吃。是的，它是属于水果玉米。那我扒一下看它生吃的口感是什么？好吃吗？专业试吃员。哇塞，是甜的。对的，真的，而且有一点点苹果的香味哎。怎么会这样？太神奇了！它是日本很有名的北海道玉米。真的生吃，
哇，今天这个食材真是太好了。师姐，接下来要煮多久呢？这个煮的部分的时间大概我们再抓个大概3到5分钟就可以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呢？接下来我们先调一下味好了，因为它必须要加点盐巴。先调味、哦、先调味一下。盐巴大概需要加多少的量呢？保守大概2小瓢左右，但是我这个勺子比较小，所以我会加多一点点、嗯，因为那个味道会比较入味。其实咸度的话就是依个人的哈。对，那我们需要试一下味道，一定要试一下。其实有人说哈，很棒的厨师呢，其实是在出菜之前都要先试一下味道。对，他要确保这个品质啊，给顾客尝到的是好的。可以再加一点点，再加一点点。哇，师姐的工具都非常讲究哎。弄一下，好，这个我们再来试一下味道。可以了。好，那最后呢，我们还有看到的天贝呢，什么时候要下呢？天贝的部分的话，我们要做第二个动作，就是先把它做煎的部分。煎哦？对，所以要先把它切片。好。那我们大概要切多大的分量呢？大概如果说以这样子的一个长度来说，我建议就是大概分成三个段落这样子来切。三个段落。对，因为我们待会是要把它用煎的部分，所以我们会切薄。哦吼吼。片是不是？对，切片。它圆圆的还蛮可爱的。对啊，因为一般的天贝啊，我们看到是有片状的。是的。哦，那这一个是圆状的。天贝现在是蛮流行的一个非常养生的食材哦。那我们接下来要煎锅子的话，我们要不要把汤锅移过去呢？可以。师姐，我们的汤跟煲有什么不一样？汤的部分来说，就是因为我们食材借由食材去熬煮，然后将水分加的比较多，那熬成像汁一样。那煲的部分就是说它的浓度跟它的食材的料会比较多，去熬出它的浓香的味道，所以我们称为煲。煲汤，汤就是比较稀一点，对。然后煲就是要一直用食材跟时间，对，慢慢的熬煮煲出来的。是的，差别在这。是的，精华。对，这个先关掉。好，关掉哦，端到一边来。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就可以，不用再煮了。那我们先要来热锅吗？对，先我们先热锅。那我们今天用香油吗？对，我们现在今天用香油，因为我们希望我们用这个香油让它提味，提它的香气。好，那油量是也是看自己。对，因为最主要就是煎煮的过程当中要先热锅，然后让你的食材好煎煮。那这个煎大概要煎多久呢？它天贝的部分，我们就是把它煎大概1到2分钟左右，因为只要让它有点微焦黄就可以了。金黄色。油温需要多少呢？油温的部分来说，你只要看它有热度，但不要太过热，因为天贝来说才不会让它过于焦，怕它焦掉这样。油温的部分的话，你就要看火候是什么，中小火就可以了。是的，因为你怕它大火会煎焦掉，所以呢，你大概开个中小火就行了。那如果它有一点快焦，你就再转小火，慢慢把它煎成金黄色就可以了。是的。哇，这一道菜非常丰盛呢。怡如师姐知道我们今天人多，让大家都能够品尝到。对，谢谢师姐，我们大家都有口福了。其实经由我们达人的这些食材搭配哦，那其实在家里就可以试着动手做做看。其实如果说经过示范之后，好像做一遍之后好像就不会觉得很困难哈，不会觉得很素食，煮素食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。哇，很快哦，它已经金黄色了。很快翻面的时候，它就已经呈现金黄色了，好漂亮的颜色哦。为什么天贝要另外煎过？因为我们都是用煮的，那天贝怎么会是用煎的呢？因为希望用煎的部分它产生一点口感，就是有点酥酥的，然后口感嚼劲会比较好。
那你如果说有的人他觉得甜面那个黄豆的味道比较浓郁，他有人不喜欢，嗯，那我们藉由煎过之后，让它的口感啊香气出来之后，大家在吃甜贝的时候就会非常喜爱。嗯，对，其实甜贝现在也蛮多作用的，就是说你可以用煎酥啊，或者是盐酥啊。